小男孩因为吃花生，突发支气管堵塞，呼吸几乎停止，还伴有高烧38.9度，这可急坏了所有人。关键是医院里竟然没有医生敢接诊，只能从省城请来黄医生。黄医生从业10几年，是取异物的专家。医生是找到了，但手术过程十分凶险，因为手术必须在1分钟之内完成，否则孩子就会脱氧窒息。父亲听完犹如晴天霹雳，孩子怎么就突然这样了？原来事出有因。据母亲描述，孩子在吃花生米时有些吵闹，被母亲当场骂了一句，孩子受到惊吓就被呛到了，母亲为此流出悔恨的泪水。医生到场立马安排手术，为了节约时间，医生打算省略内窥镜，直接肉眼观察夹取，用最快最简单有效的方式抢救孩子。准备好，倒计时开始。医生迅速将管钳塞入孩子喉咙，一边的窒息压力值也随时监测。由于孩子气管里的是熟花生，一夹就碎，一次只能夹出一点点，但是时间有限，这大大增加了夹取难度。好在黄医生经验丰富，找准目标，不一会儿又夹出一块。时间又过去了30秒，这时医生再次夹取出一块异物，左侧异物已经全